这个，哎，我随便讲讲，你买真的来三十几个。啊，那个第八零喊我一声孩子呢，你看。哎呀。第八零的音乐，有给了吗？没有你。先拍照，拍照，拍照一下，我们村长，好。
是闭眼的。想买的。你叫我，我去。大，你总统哦？你总统。喂喂。好，贝林，贝林先不要离开哈，我都还在评比中哦。我们是分数评比完了吗？那我们先请村长讲一下。村长讲评。拿给我，他那个要刷新跟你们一样。然后一边喊喊，今天的活动非常圆满成功。然后呢，下午呢，我们这边很凉快啊。这个中间有休息的时间呢，大家又这么的准时来参加这个下午的活动，就是我罗董。刚刚我们之前里长有开过会的时候。飞跃的彩虹绝对不能再重复，不好意思，第五、第六、第三名，你们的舞尤里那么非常的漂亮，也非常的创新，但是呢，这个舞蹈的歌曲我们不列为这一次的比赛，因为一定要一直换，你们的歌要创新，舞步要创新。然后我们有在看到，就是在团体的部分，我们看到第八名的部分，从年轻人特别的参与这样的活动，表示你八零的领长有在呼吁你们各领一定要派一个人来跳舞，所以第八零的人数是特别特别的多，尤其是年轻人也参与这样的活动哦。因为我们的感恩祭就是目的，就是要文化传承，我们的下一代下一代要会唱我们的衣服，所以我们今天所有参加的人，你们的族服，我们也是列为这次比赛的项目当中。那个凤林国中，应该是我们在第二名的部分。凤林国中的，他们的舞，对，你们的舞很创新，歌也很非常的。万隆国中，升纲的，1500，你看看的哈。还有再过来就是早上呢，头干发挥当中，另外的理事会哈，画人会理事长，你是画人，他是画人。西洋那么跟他的令酒，是汉人，令酒要怎么发给你们个人，啊啊、或者是说那么不干，所以令长可能也没有办法，在这个时候呢，煮给大家吃。那个，唯一这次我们所看到的第六名的令长，跳三枪的第七、第八。我们就看到你的领长都在现场，都看得到你的领长，有好几个，二三四，第三名也是有哈，第二名有，第四名。你们在发奖金吗？没有了，那你们太过分了。多少钱？他是从奖金哦。这会真的是。现在是分赃了。没有了，没有，是不要乱发。发工资。好，一个一个的民族比赛哈，希望明年呢会更加的精彩。海叔走了，不行，25。